好，我们继续啊。我刚才说了啊，抒情性作品那部分内容，下学期的时候再说。啊，每个学期都会有不同的侧重点。啊，这样的话就会导致这个我们文学理论比较丰富，啊，这个课程比较饱满。啊，我总觉得老师的话，当我踏上老师这个岗位的时候，我就在想，如果我每年讲这门课都是讲一样的话，内容一样的段子，一样的梗。啊，我就觉得自己很，就变成一个讲课机器，好没有意思，啊，所以我一定要不一样，啊，一定要做到不一样，啊，明年的时候大家，反正你们也大二了，你也不会再管我了，啊，但是我会不一样的，啊，或许明年还会有视频上传，啊，好，我们接下来讲文学作品的这个文本层次问题，啊，什么，最重要的就是文本的层次，首先第一个，我们来区分一个概念。一个叫做文本，一个叫做作品，啊，这两个概念是容易混淆的两个概念。有的时候文本跟作品这两个概念经常会混用，啊，外行的人或者说是一般人，往往更多的是爱用作品这个概念，然后稍微内行了，学了文学理论了，经常爱用文本。但是后来我发现，很多学了文学理论中文系的人，其实也没明白到底文本跟作品之间这两个概念有什么区别。那好，我们来说一下这个作品有这两个概念有什么区别，你们觉得有什么区别？文本作品，文本作品有什么区别？首先你会发现它对应的英语的翻译好像不太一样。文本的英文翻译是什么？ text， 对吧？作品呢？我作品的英语翻译都不知道。 work 啊，可以啊，著作、作品都可以。当然也有很多的这个不同的翻译，对吧？啊，但是那么文本好像比较确定的就是 text 啊。那好，这两个之间这个区别在哪里呢？文本具有相对独立性，而作品从属于谁？从属于作者。要把这个概念搞清楚，文本是独立的，也就是当我们在谈文本的时候，我们不考虑什么东西，不考虑作者创作意图，我们就把这个东西是当成一个文本本身，就当成一堆字儿来看。但是当我们在说作品的时候，其实这个作品已经包含了作者的创作意图在内了，啊，大家要把这个概念搞清楚。那么这个时候就涉及到文本的意义。那既然它是相对独立的，那意义来源于哪儿呢？来源于作者与读者之间。而作品的意义只来自于作者。文本的意义来自于作品这个作者与读者之间相互沟通、相互交流产生的啊。这个当然有一个学术化的叫法，叫做文本兼性啊，所谓的这个兼性这个概念，是在作者与读者之间构成的。那好，接下来我们再进一步追问啊，我们文学作品研究啊，文学研究更多的研究的是什么呢？文学文本。文学理论上，从理论上更多谈的是文本，那这就涉及到一个文本的层次。文本的层次，一个传统对文本层次的一个区分是典型的二分法。文本等于什么？内容加形式。内容加形式，文本就包括两部分，一个是内容加形式啊。比如你上中学的时候，老师会教你散文，散文有一个特点，大家都知道，散文有一个什么特点呢？叫做形散而神不散。啊，你甭管说，遇到老师说错了，啊，谁骂的？骂的好，我也想骂呢，啊，那好，散文的特点形散神不散，它背后暗含的意思是什么？文学作品有两个部分构成，
这个形指的是什么呢？形式。神指的是什么呢？内容。啊，但是这句话是一个屁话。啊，为什么？因为形散神不散根本没有概括出散文的任何的新的东西。因为任何作品你都可以说它形散但神不散。而且在所有散文当中我都能找到形散但而且神也散的。啊，或者是 形不散神也不散的。啊，它都能构成散文。那这里边那这句话真的就是句屁话。啊，那好，那当然这是一种概念。可见这种内容形式的二分法已经是我们当下的一种主流的认识观念啊，主流的认识观念啊，所以说我们稍微的对它进行一下评论啊，就是内容形式的二分法。无论是西方还是中国，对于作品的构成往往习惯性的都会用内容与形式啊，比如说在中国古代我们经常会谈到一种关系叫文质关系，《论语》当中就是对吧？文质彬彬，这个文指的是什么呢？强调的是形式层面，质强调的是什么呢？内容方面。而文质彬彬就是内容跟形式要搭配的很到位。那当然，文质彬彬，然后君子，啊，这个就是典型的这个二分的概念。那具体而言，内容都包括什么？形式都包括什么？内容研究的是作品的素材、主题、题材、那形式包括的是什么内容呢？就是比如说啊，这个语言、技巧、结构、题材。啊，当然这里边稍微说一下，大家要知道啊，题材和题材不是一回事儿。啊，题材是形式上面的，诗歌、小说、散文，这叫一个个的题材。题材指的是什么？的主题的类型啊，比如说所谓的什么校园题材、军旅题材啊，这叫做题材。题材是就内容方面来谈的。好，接下来在传统的文学理论当中，这两个二分基本上成为了我们研究切入文本的重要的方面。往往都是上来说从内容上怎么讲，从形式上怎么讲，尤其在目前的文学史教材当中，基本上也都是一旦介绍到哪个作家，都是这个作家的作品体现了什么思想内容，第二个有什么艺术特色，艺术特色就是什么，就是形式，对吧？而且在文学史当中更多强调的是讲思想内容更重要还是艺术特色更重要？文学史什么更重要？肯定是艺术特色更重要，因为它更接近文学。如果思想内容更重要，那就不叫文学史，那叫什么史？哲学史，或者叫思想史，对吧？所以说文学史更多强调的是形式这方面啊，这种观念长久以来一直在影响着我们。但是接下来我们要找出它的问题啊，已经很长时间很多人就已经发现了这问题，就是什么呢？你把它区分开来，内容形式给它分开，背后暗含的意思，内容是内容，形式是形式，而内容加形式就是这个文本。但是请问有没有无内容的形式？有没有无内容的形式？就是只有形式但是没有内容，有没有？这个作品只有形式没有内容，有吗？因为你会发现只要一个形式呈现出来的时候，它必然会呈现一定的意义啊。所以说形式只要一变动，意义也会发生变动。没有无内容的形式，没有无内容的形式啊。就是经常我有的时候这里边就经常会以这样的观点去怼一些人的观点。什么观点呢？比如说关于这样的一个观点啊，比如说我在评价一个电影的时候，假设啊一个老师啊在站在这个讲台上，穿了一身中山装，中山装前面别了一根钢笔啊，然后后面就会有评论家进行解读，老师为什么穿这样的衣服，因为他是一个比较古板的比较传统的人，尤其这钢笔是传统知识分子的象征啊。那好，接下来有人说你这叫过度解读，
啊，这个导演在拍的时候把这个老师穿上了一个中山装，别了一根钢笔，没准就是当时找不着衣服了啊，随便这么一穿，随便找到一个什么，然后接下来随便这么一别，没有什么太多复杂深刻的用意，你非得解读这象征着传统知识分子，你过度解读了。但是我就想说，这是导演的主观意图，你从主观意图上解读这个作品，对这个作品的意义和效果是没用的。假设这个老师穿的不是中山装，穿的是什么呢？穿的是一副休闲装，请问这个对这个老师的形象塑造有没有效果？有没有差异？是有差异的。可能是这两个穿中山装也好，穿这个休闲服也好，可能是导演随意而为之，但只要是呈现在观众面前的话，它就会产生意义啊。比如在这讲台上空无一物，在这讲台上比如摆了一个威尼熊，可能是导演随意一摆的，但是这个威尼熊往这儿一放，只要呈现在观众面前，它就会产生意义。所以说不要简单的说以意图论来去创造，只要有形式就会产生意义。所以说没有无形式的内容。那反过来再说，有没有无内容的形，就是没有无内容的形式，那请问有没有只有内容但没有形式？那请问存在吗？可能吗？只有内容但没有形式，可能吗？内容形式是内容的一个重要的易错的载体啊。那所以说在这里面两者是无法割裂的，两者是无法割裂的。所以说传统的这种分类方法已经不适用于文学理论的对文学作品的进一步分析研究。那接下来我们来去追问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就是对二分法的就是超越。超越二分法，超越二分法更重要的是进入到什么问题上呢？层次论上。我们把文学作品看成是一层一层的啊，像洋葱一样的往下扒，扒了一层又一层，一层又一层。那么这个认识就比那二分法，内容形式二分法就稍微的复杂一些。当然这跟我们之前讲在结构主义有不同的结构理论家在进行理论分析的时候有得出了不同结果一样，对于形式与内容二分法的超越也有不同理论家有不同的认识。第一个啊，我们举几个例子。英国的著名的理论家啊，叫克莱夫贝尔啊，我们就写贝尔吧，不是发明电话的那个贝尔啊，提出一个重要的一个观点，叫做有意味的形式。这个在艺术理论当中贝尔的这个观点极为有名啊。啊，当然这个里边也说一句题外话，就有的时候怎么判断出你是学哪个专业的，就当看到一个名词的时候你的第一反应啊，如果学物理的时候你跟他说贝尔，他第一反应是发明电话那个，但是搞文学的如果再说贝尔，你再反应是发明电话那个，你就真的是不是学中文系的，你第一反应应该是有意味的形式。我就记得我上读博士的时候啊，读博士的时候特别有意思。读博士，因为博士比较少，全校的所有专业博士都在一个班里边上课，啊，上英语课。英语课的时候，老师说了一个单词，我后来我就发现，真的是学搞不同专业的博士第一反应就不一样。老师说一个单词叫 math， 老师说这是词什么意思？然后我这个人上课的时候也比较那个什么啊，爱接下茬，我上来就说这个词是什么呢？我说大众。好，旁边一个搞物理学的那个博士说质量。我说哦，就是我的第一反应，我一看这 mass， 因为我经常看那有些那种 mass culture 啊， popular culture 就是大众文化流行文化，然后还要区分 mass culture 跟 popular culture 的区别啊，所以说我见到 mass 这个词第一反应就是大众啊，诸众，而且是混沌一团的那个意思啊。但是搞物理学的第一反应就是质量啊。然后后来我这时候第一反应就意识，原来专业对于一个人的认知是有很大的差别的啊。反过来就是一个问题，你看他的解读、解答方式、他的回答方式，都体现出一个人专业性思维。比如说一说亚当，你想到谁了？你要想到夏娃，那是搞文学的；你要想到私密，
你要想到斯密，亚当斯密，那就是搞经济学的。啊，这个就啊不说了啊。那好，贝尔有意味的形式。那他是在1914年一本叫《艺术》的书当中，他专门提到了这个问题。那他什么叫有意味的？他说，艺术的本质就是有意味的形式。他等于是把艺术的本质归结为什么形式啊？什么什么的形式，最终落脚点中心语是在形式上。他认为艺术就是形式，只不过是什么的形式呢？有意味的形式啊。这是他提出一个非常比较有名的观点，但是这个观点呢，后来很多人啊批判。为什么要批判？因为你会发现，有意味的形式这个观点还不过是内容与形式观点的一个什么一个翻版。什么叫有意味啊？不就是内容吗？什么叫形式？不就还是形式吗？你背后那个暗含的意思不就是还是内容加形式吗？只不过在内容跟形式当中，你更加强调艺术的本质，更多测试形式，还是有，只不过是有意味的形式，没有什么太多的新鲜的内容。而且当你太多强调形式的时候，容易走向什么极端？形式主义的极端。形式主义就是强调什么？所文学作品、艺术作品本质就是形式，没有内容。啊，俄国形式，之前我上课讲过吧？俄国形式主义是格洛夫斯基那帮人啊，雅各布森特别强调文学作品本质就是形式，别谈什么内容。啊，就像一个洋葱，全是形式，包完一层又一层，包完一层又一层，到最后空的，这就是他的一个概念。形式主义在我们看来也是另外的一种极端，啊，也比较极端化。好，接下来就会有另外的理论家对他进行修正，说文学的作品的层次不是这么简单啊。有重要的一个流派，英美的新批评。英美新批评把文学作品呢分成了几个层次啊，分成了几个层次。第一个层次，声音层面。强调的是比如音韵呀、节奏啊、韵律啊等等这些东西。第二个，他管它叫什么呢？叫做意义单元。啊，意义单元，意义单元强调的是什么呢？比如说这个语言结构啊，语言结构啊、风格啊等等一些。接下来再往下，意象和隐喻。这是第三个层面。第四个层面是什么呢？就是在象征或者是象征系统当中呈现的世界。象征系统中的世界。呈现的世界，第五个是什么？就是形式技巧。形式技巧等等一系列的特殊问题，他把文学文本分成了这样五个层面。这是他的一个区分啊，当然这个区分影响力还是很大的啊。新批评跟形式主义有相近的地方，但是他更多的强调了意义这个维度啊，所以说指的他并没有那么的形式化。而且新批评呢，在很多的观点上特别强调的是文本的批评阅读的实践啊，提出了这个文本细读的方法啊，那么他就强调文本细读方法要从这几个方面去阅读啊，这是新批评。除此之外还有第三个，现象学。现象学代表人物啊，法国的著名现象学家杜夫海纳。写过一本书叫《审美经验现象学》。
审美经验现象学。那在这个里边他就提出了艺术作品的几个层次，哪个是三分法，先是材料，然后是主题，然后是表现。这是杜夫海纳的观点。第二个，英国的啊，不是英国，波兰的啊，著名的这个现象学这个理论家英加登，他提出了也是按照层次，但是他给它划分为四个层次。他认为文学文本有哪四个层次吗？第一个就是语词的声音和语音结构。以及它产生出来的更多的这个意义。第二一个它叫意群。什么叫意群呢？就是句子啊，以及句子的几个句群形成的一些意义。第三个叫做图式化外观。图式化外观的层次。第四个叫做被再现客体。那好，简单而言呢，如果说我们把它稍微简单而言，第一个层次就是语音层次，第二个层次就是语义层次，第三个层次就是语言描绘层次。第四个层次是什么层次？就是更深入层次啊，这个更深入层次就是意义层次。好，到这儿，我把这些观点列出来，重要的目的是什么？重要的目的是你会发现，层次论要比形式跟内容的二分法更加怎么样？对，更加细致，更加复杂，啊，你会发现，尤其是新批评和英加登这两个观点，它在区分层次的话很相近。它为什么要这么分？其实就是说，当我们在阅读一部文学作品的时候，它是按照阅读的顺序和由浅入深的层面去进行分析的。比如说，你假设你去阅读一首诗，你首先接触到的是什么层面？声音层面。你去读一首诗，你会发现，啊，首先是哎，这首诗还挺押韵的，对吧？你那时候还接触到的是韵律的问题，你还没有太多的去思考他这首诗想讲的是什么意思。然后接下来，你去开始揣摩，啊，读完这首诗啊，确实挺押韵啊，还挺美的。但是呢，得揣摩他到底在讲什么意思啊？你开始每一个字每一个字的去分析，读到它的含义。接下来。下一个，你在读到一首诗下一步层次的时候，你知道每一句话进行直译翻译完了之后，你还得去揣摩它背后有什么深刻的意义，有用了什么印象啊，背后有什么象征的含义，到最后你才能够呈现出来背后揣摩体会它的意境。这个时候反过来再去琢磨一些形式技巧方面的问题，你会发现它是一个由浅入深的，这也是由浅入深的语音层面、语义层面啊，语言指描绘的层面啊，语言描绘层面到意义层面，都是由浅入深的一个系统。同样的，杜夫海纳也是由浅，先是材料，材料是客观的啊，是没有灵魂的，是一个物质实体，再到主题被作家主观的建构起来的，到最后它表现一定的更复杂深远的意义啊，这就是层次论的一个特点啊。当然，我在这儿说的都是西方的。第四个，我们再说中国古代文论。啊，当然，这个波兰的这个理论家叫英加登啊，这是我爱这么叫英加登，因为大家知道英外语的这个人名翻译，它都是音译过来的，啊，尤其是音译过来，当时他用了这个字，
这个字本身又是多音字，所以说也有人，我也听到有的老师叫硬嘎登，啊啊，对，反正但是因为他这个音都没有什么太大区别，所以说他怎么叫都可以啊。反正我一般到硬嘎登啊，硬嘎登，我总觉得特别的啊，还有叫硬卡登，有没有这么叫的啊？好，中国古代文学理论当中，对于文学的层次有没有论述呢？有，我们可能还更早啊，早到什么时程度啊？早在《周易》当中，后来王弼为《周易》作注，对《周易》进行了一系列的解读，在解读过程当中提出了三个层次。当然，这三个层次本来并不是针对文学作品的，但事实上来讲，它是也就体现出来哪三个层次呢？特别简单，言、象、意。言象意，近意莫若象，近象莫若言啊，这样的一个关系。那简单翻译成我们现代的理论就是什么呢？言就是指的是语言层面，象就是指的古代文论当中的意象，意指的是什么呢？指的是意境，从浅入深，从简单到复杂。语言意象，语言意象意境，啊，这是我们中国古代对文本层次分类。而这些层次分类，哪一个都比那内容形式的二分法都要怎么样？都要更细致、更加严密、更加科学，啊，所以说以后在这里边跟大家说，啊，包括电视机前的同学们，在进行文学作品分析的时候，你一定要注意，不要再简单的说从形式上看，从内容上看。我曾经这个读博的时候参加过研究生入学考试阅卷，入学考试阅卷也是到最后有一道50分的大题，让你对一个文学作品进行分析，啊，分析的过程当中我会发现很多学生还在形容这个做小说啊，从形式上看有什么特点，从内容上看什么什么特点，这种分类方式这个是太简单的思维方式，一看就是没有学过文学理论的分析，啊，就是还是照着一个就是那个简单的框架分析。如果你要是能够从这些层面，比如分析一首诗，能要从这个一个层次一个层次来分析，说明第一个你有理论思维，第二你对这个问题的认识比较复杂，比较复杂，啊，那么你再看中国古代文论的这个言象意分析，其实跟这些分析这个层次怎么样，差不太多，也是从语音从语音，它都是一个由浅入深的层面啊，由浅入深的层面啊。当然在这儿预告一下啊，将来你们上两年之后。大三的下学期古代文论课由我来上，大三的上学期西方文论课由我来上，啊，西方文论跟古代文论都是我来啊，我一个人管西方也管中国，啊，所以说你们接下来以后啊，你们就看到啊，在整个咱们学院几乎很少有老师又讲西方又讲中国的，啊，所以，呵呵，啊，对，不敢说是特别水平最高的，也不敢说是讲的最好的，但是一定是跨界最多的。呵呵啊，一个对学贯中西，啊，那好，这里边就涉及到，当然再多说两句，意象和意境啊，意象和意境这两个概念是中国古代文论当中最重要的核心的概念，啊，因为这个概念是中国古代的一个识别性的系统，在西方没有，西方你能给我翻译出西方意象对应的英文单词是什么？你找到吗？很难找到。啊，就是那个含义准确对应没有？意境呢？你翻译成啥？环境不行吧？气氛也不行吧？反正怎么翻译都不一样。这是中国古代识别性的系统，所以说在古代文论当中这个很重要啊。我现在已经划重点啊，三年后啊，古代文论期末考试重点是这俩啊，意境和意象。到时候别说我没说过。啊，并且我问一下，中国古代第一次提出意象这个概念是在哪本书当中？啊，周易不，周易提出过象，但不是意象，意象这俩词儿并列使用，在一部旷世奇书当中，你一定听说的，是《说新语》，不是，《文心雕龙》，啊，刘勰的《文心雕龙》，《文心雕龙》的神姿篇当中最后有这么一句话：“窥意象而蕴金”，啊，意境。中国古代最早提出意境是在哪本书当中，或者谁提出来的？知道吗？
不知道哈，啊，目前很多人都认为啊，当然这个有人说是要有是伪作，王昌龄的有一本书叫《诗格》，啊，《诗格》当中提出了诗有三境，其中一境就是易境，但是后来有人说王昌龄这个《诗格》这个概念，这里边的易境这本书有很有可能是后人的伪作啊，当然这个学术界有争论，这个以后我们再谈，啊，好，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什么问题？我们要讲的是文学文本的层次，而我们现在刚才说的都是引用别人的，对吧？西方怎么说，中国怎么说？那好，接下来我们要形成我们的一整套的层次理论。那在这些理论当中，有一套理论是我觉得我们最可以借鉴过来的。这一套理论当中，你觉得哪个最简洁明了，理论清，层次清晰，而且特别适合借鉴？觉得哪一套层次理论最好？对，中国的，当然我们老祖宗的。你不觉得中国那个言象意就仨字儿，但是把他们这乱七八糟全都给概括了吗？对吧？啊，仨字儿最概括。所以说，我们大家打开教材，《文学理论教程》221页。啊，没打开教材也不重要啊。你会发现，在咱们教材当中，啊，文学作品的文本层次当中，把它分为了三层，哪三层呢？哪三层？言语层、形象层和什么层？意蕴层，对吧？找到了吧？看到吧？这个就是典型的按照中国古代文论的方法，而这个分类方法，你会看到，基本上跟新批评、应嘉登这些人的分类基本上是差不多的，涵盖了，而且非常简洁明了。那么我们接下来一层一层来说，第一个叫做言语层，语言层。哦，言语层，书上有的内容啊，你看这点我都已经啊这个 cue 到书了啊，那说明什么呢？说明这个很重要，书上这部分内容很重要，但是我觉得你们都会理解啊，所以说我在这儿不多说，我稍微补充一点。第一个，言语层的主要功能有两个，这个是书上没有的。语言层的主要功能，第一个叫做审美意识符号化，语言最重要的目的是什么？就是通过语音唤起美感，语音有一种造型功能啊，就是通过声调节奏韵律给读者一个想象的空间，比如李清照寻寻觅觅，冷冷清清，凄凄惨惨戚戚，你会发现有意义吗？没有任何意义，它就是通过语音让人给人产生某种美感啊。第二一个，语言本身有审美价值，有审美特性啊，语言本身具有审美性。比如大家都知道啊，你们学了《诗经》了吧，《诗经》主要的是以几言为主，四言为主。为什么祖先最中国最早的诗歌总集当中用的是四言为主？为什么四言会产生一种什么效果？你去读《诗经》的时候会特别容易产生什么效果？就是节奏感。而且四言的时候你都知道，都往往都是什么呢？两个，一个词，一个就是中间还要分开，关关雎鸠，在河之洲，窈窕淑女，君子好逑，读起来特别有节奏感。四言句式，这是中国古代人最早就发现了，哎，四言句式，哎，这个东西读起来有韵律感，有节奏感，就是语言本身的。后来当然发现，后来不断扩展五言诗，啊，然后七言诗，对吧？为什么你会发现六言诗很少？啊，因为六言诗给人感觉就是从语言上就很难具有节奏感，啊，很难具有节奏感。所以说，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会发现，语言本身它具有审美性，啊。哪怕是七言诗，你会发现它也有分类的：无边落木萧萧下，不尽长江滚滚来。啊，它语言它就甭管它到底是说的什么内容，只是这语言本身它就形成了一种美感。好，接下来当然接下来第二个语言层的主要特点，教材当中有，我不说了吧。教材当中语言都有什么特点？
啊，当然这也是我不满文学理论教程这本书当中一个特点，内指性、心理蕴含性、什么组句性，哎呦我天哪，都不说人话的话啊。你看啊，内指性就指的是什么意思？什么叫内指性呢？就指的是向内的，指向情感啊。内指性关键就是指向情感，而不是指向外在世界，所以说它可以不合乎现实生活的逻辑。这个我之前已经，这其实就是语言的特点，这个我之前上课的时候讲到了。比如说心理蕴含性，心理蕴含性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它的表现大功能大于它的指称功能。教材当中举了例子，雪莱的西风颂，春天来了，冬天还会远吗？这个春天和冬天难道仅仅是春天还是冬天吗？不，它背后还有更多的。都春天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期望，意味着一种期待，意味着一种对美好未来的美好的一种向往。所以说意味着这个语言它背后心理蕴含的层面远大于它本身符号所指称的含义，明白这意思吧？啊，好，接下来下面什么叫组句性？我最讨厌的这个词，什么叫组句性？说白了就是之前我们讲过哪个概念？陌生化。啊，非得给我换个词儿，你就说陌生化能死？啊，这个啊，就是陌生化。陌生化的目的是什么？就是让你读着不那么顺畅，不那么顺畅就会怎么办？就会让你增加读者感知的难度，延长你的感觉，让你反复体味，从而增强了审美效果。审美效果在过程而不在结果。那怎么让你延长过程？就是让你受到阻碍。你要读得太顺畅，立马就把握住意思了，那就没意思了啊。所以说就是这个意思啊。好，接下来第二个现象层。现象层这部分我也稍微补充一点啊，稍微补充一点，现象层的主要的功能就是啊，这个里边它是一个现象，是文学的一个本质标志。本质的标志啊，一般来讲，比如说，如果是非文学，非文学语言直接到达意义，但是文学不是，文学语言不是直接指向意义的，文学语言直接指向什么？指向的是形象，然后从形象转到意义，这是文学非文学之间的一个差异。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形象起到了重要的核心的作用，啊，起到作用重要的核心作用。当然，教材当中接下来又开始说现象的主要的特点，现象的特点是什么呢？教材当中有，看到了吗？看到了，又是一大堆不是人话的话啊，主观与客观的统一，假定与真实的统一，然后还是什么？这个个别与一般的统一，确定性和不确定性统一，你全说全了，啊，就是矛盾的对立统一体。而且我为什么觉得这样说不太好呢？你是在说现象的特点，那这样一些特点我还可以再说，啊，理性与情感的统一，啊，这个普遍性与一般性的统一。反正我完全可以这么说，这种话就是没有太多说出什么新鲜的内容，啊，大家关键看他举的例子就行了。好，接下来第三个就是什么层面呢？意蕴层，啊，意蕴层，意蕴层的特点就是隐含在形象之中，它并不独立存在，啊，而且有的时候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会发现它巧妙地运用了文学文本的多义性，往往会运用文学文本的多义性。啊，比如说这个杜甫望月有一首诗啊，这个岱宗夫如何，齐鲁青未了，造化钟神秀，阴阳割昏晓。后来我看到有一个当代作家把这首诗翻译成现代汉语，现代汉语当中有一句话是挺难翻的，叫做岱宗夫如何，齐鲁，这都好翻，就是阴阳割昏晓，你这阴阳咋翻啊？当然他翻译成，他怎么翻译，他这么翻译的，他说山的南边像是早晨般的明亮，北边却昏暗如同傍晚，他这么翻译，阴阳嘛，阴阳就是山南水北嘛，他这么翻译，这个可谓没问题，是直译。但是你会发现
阴阳割婚响，这阴阳仅仅指的是山南水北吗？它好像还不是。阴阳在中国古代当中还有背后含暗含着其他的一个什么含义？阴阳是背后主宰宇宙运行的一个根本规律，对吧？所以说杜甫在这儿巧妙地运用了阴阳的两种含义，一个方面是使得真的是山南水北这个划界的问题，所以说非常清楚阴阳割婚晓。但是另外一个方面，阴阳又暗含着宇宙主宰的这个本质，这个与根本规律，所以说同时就拿这个哲学之道比肩这个泰山的背后的与可以与宇宙比肩的这个气势。但是你这么一翻译，你会发现这么一翻译这个含义就没了，你翻译成山在南边水在北边就没了。所以说这个里面你会发现文学作品之所以有意蕴，它就是因为巧妙地运用了它的多义性，因为它有多义性，它含混，它可以指向更多层面，使得它可以被揣摩，甚至它难于被翻译啊。所以说你可见就是古代汉语翻译成现代汉语都这么难，更何况英文翻译成中文，中文翻译成英文，那得是跨越多少个文化的鸿沟啊。所以说有的时候比如说将来你去学外国文学啊，老师肯定会建议你一个重要，你要学一门外语你得先会，你不要读翻译的版本，你一读翻译的那太多太多东西变了味了啊。好，接下来应用层还有三个层面，三个层面，这三个层面教材当中有哪三个层面？历史内容层、哲学意味层、审美应用层啊，自己去看啊，教材当中例子啊。好，到目前为止这就是关于我们说的文学作品的几个层次，我们还是简单记言象意啊，言象意这三个层面它的特点啊。接下来就涉及到一个问题，文学的理想状态，文学形象的一个理想状态，有一个核心概念叫典型，典型这个概念我们下节课再说啊，下课。